谢你，谢谢你的信实，真是广大无边。主啊，早晨再来得着我们，向着是向着你是敞开的，我们接受你的祝福。主啊，在向我们说话。感谢主。啊，弟兄姊妹，啊，我们第一堂我们进入这个诗篇啊。第九篇，阿门。诗篇第九篇说到锡安和耶路撒冷的宝贵，以及啊，在锡安值得圣者的光景。阿门。接着上一篇啊，是从诗篇119篇说到神的律法，然后接着啊，就从120篇啊，这一篇，还有接着下一篇120到134篇。啊，来说到啊，这个以色列人啊，他们有一个上行诗，好没？啊，这个上行诗呢，就是以色列人他们一年三次啊，要上耶路撒冷，要去啊朝见神。所以呢，每一次他们上耶路撒冷朝见神的时候，都要唱的这个上行诗。好没？感谢主。那这个他们一想到这个耶路撒冷。啊，他们的心就欢喜。阿门。那这个120到134篇啊，它有一个背景，主要啊是因着他们以色列人，虽然神赐给他们有律法啊，但是因着他们不忠信，他们啊背离神啊，甚至啊到了拜偶像的地步啊，所以呢他们啊就啊被掳到啊巴比伦以及啊各国去了啊，但是。啊，他们一想到啊，在锡安啊，想到耶路撒冷，他们啊，哇，他们就怎样啊？他们就痛哭了，因为在那里哦，被掳的光景里面啊，想到锡安和耶路撒冷，感谢主，阿妹，那这个这个八啊，就上一篇啊，第八篇、第9篇还有第10篇呢。可以说啊，在启示上啊是一组的啊。那这里告诉我们，这个得胜者啊，要成为得胜者，必须要有三种的爱啊。那第一种呢啊，就是啊前面一篇所说的，我们必须是要爱啊神的律法，阿妹，也就是爱慕神的话，阿妹。然后神的话啊，不是当作字句，乃是因着神的话而欢喜。阿妹，把神的话当作食物吃了。阿妹，那第二个呢？爱就是啊，要爱啊，这里所说的爱神的殿。阿妹，要爱锡安，要爱耶路撒冷。阿妹，啊，第三个爱就是下一篇所说到的，要爱啊。弟兄在仪内同居，阿妹，感谢主啊！我们要成为得胜者，我们必须要爱慕神的话，阿妹，我们必须要爱神的殿，阿妹，爱召会，阿妹，我们也必须要爱弟兄仪内同居。好，那这一篇啊，第九篇呢啊，有五个啊大点哈、啊，有四个大点。啊，那这个前面第二个大点啊，可以说是前言的部分啊。那第三大点呢，就是从啊120篇啊，弟兄们啊，一篇篇的向我们来打开，向我们揭示啊，这个锡安和耶路撒冷的宝贵。到了第四大点，弟兄们特别从132篇啊来说到，阿门。这个神啊，借着这个大卫啊，就得了安息啊，得了这个居所，阿门啊。所以特别啊，从132篇来看到这个锡安啊，是得胜者的光景啊，向我们啊说明有7个项目，阿门。好，感谢主。那首先呢，我们来看啊这个这篇呢啊大纲的部分啊，说到第一个啊在。第一大点就说到了这个旧约的预表啊，神他是一位看不见的神，但是啊他在地上有一种的标记啊，这种标记乃是看得见的物质的耶路撒冷和锡安，阿妹，这个一看见锡安和耶路撒冷，
感谢主，有一个很强的标记，神就在他们中间。阿门。感谢主啊，这是一个物质的标记啊。那这个锡安呢，就是耶路撒冷的一个中心啊。阿门。那第二方面，我们也要看见啊，这个锡安和耶路撒冷在新约里面的实际。这个耶路撒冷啊，是一个预表啊，教会或者说是教会生活。阿门。锡安，那就是啊，预表啊，在教会里的圣者。阿门。所有在耶路撒冷啊的一个美丽啊，所有在耶路撒冷它的特色啊，它的所有的光复，它的拔高，那是因为有锡安。阿门。感谢主，今天照样，今天在教会里面我们有光复，在教会里面有生命，在教会里面有一种的高呼，乃是因为在教会里有一般人，他们就是锡安，他们就是啊，在生命里比较成熟、比较老练的一个得胜者，有这些人在啊，在教会里面，在区里面，哇，就显得非常的丰富，就觉得哇，今天真是有神的同在。妹，感谢主，是不是弟兄姊妹？我们羡不羡慕啊，成为这样的得胜者呢？阿妹，哈利路亚啊，很渴望啊。哇，愿你啊成全我们，对，得着我们，在我们所在的区里面，在我们所在的教会里面，他们能依着我们啊，能够满了丰富，依着我们这个聚会这个区啊，满了加强，满了拔高，感谢主，阿们。那这里呢，告诉我们啊，这个我们要如何来成为这个得胜者，阿们。好，是不是弟兄姊妹？我们来宣读一下啊，第二大点，是第啊啊啊，耶路撒冷预表召会，锡安预表召会的圣者，阿门。好，那个第一中点弟兄来读一下，锡安乃是耶路撒冷显著的部分，就是圣城的美丽。第二点，姊妹们，耶路撒冷。弟兄，新约中的得胜者被比喻为锡安，在启示录十四章一节，说世界的得胜者，不仅是在耶路撒冷，乃是在锡安高坡。第四，启示录十四章一节，那里告诉我们，这个十四万的四千得胜者，他们呢、啊、同着羔羊站在锡安山上。然后启示录二三章啊，在这个西格教会里面，虽然一面在教会中是有一种堕落的光景，但是主仍然在那里呼召得胜者，阿门，得胜者。阿们，就能够享受神啊为他们所预备的一切的啊丰富。感谢主。好，到了第四终点，告诉我们，好，怎么样才能够成为得胜者？阿们。第一啊，得胜者啊，必须要是神人。阿们。得胜者，你要成为得胜者，你必须是一个神人。阿们，是神而人者。外表是人，但是我们里面满了神的生命，满了神的性情。阿们。好，这个是最基本的。我们要成为得胜者，你我必须要得着神的生命，要让神的生命来占有，来充满我们。啊，第二啊，这里还告诉我们，我们有了神的生命还是不够的，还需要怎样啊？被成全。阿们。感谢主啊，在教会中我们有各方面的成全啊，要来啊，三月二十七号啊，有主日啊，要拔高主日丰富啊，一个啊成全。阿们。啊，所以呢，弟兄姊妹，我们要不要参加呢？要。阿们。啊，我们有了神的生命，我们呢、啊、还需要在这个神的生命上不断的来受操练，啊、不断的来被成全。阿们。好，让我们的生命啊能够有得着发展。阿们。能够来尽啊我们该尽的功用。然后第三啊，我们还需要啊。达到成熟，阿们。不仅要被成全，我们还要在生命上能够达到成熟。
阿妹，感谢主啊，弟兄。